此刻正在聆听的你，今天过得好吗？今天晚上将要和你一起分享的文章是这五个现象暗示你正在慢慢变好。一是能掌控好你的闲暇时间。前两年我有过一段浑浑噩噩的日子，每天下班后就回家宅着，刷微博，刷朋友圈，看剧，经常不知不觉就到了深夜一两点，第二天拖着一身疲惫去上班，看起来好像很忙很累的样子，但其实没有任何实质性的收获，整个人很空虚很惶恐。有一天早上醒来，看着镜子里的我，因为长期不运动和熬夜，黑眼圈很重，脸色蜡黄，我突然感到害怕了。我问自己，难道我这一生就要这样虚度了吗？将来生活不如意的我会不会埋怨现在虚度时光的自己？我突然清醒了，开始一点一点慢慢改变。我给自己列出具体任务的时间表，每晚回顾，如果完成得很好，我就带着那种我今天又进步了的满足感甜蜜入梦，如果没有完成，我就分析原因，争取第二天补上。这样的打卡可以让我更加清晰地触摸到时间的流逝，更清晰地明白自己每天都做了哪些事情。只要今天的我比昨天的我更优秀了那么一点点，我就很满足了。二是有一两个交心的好友。我有过很多朋友，点头之交，普通朋友，可以约着吃饭的朋友，可掰着指头数一数，真正关系好的，愿意毫无保留帮助我，等我们老了还可以一起聚会旅行的朋友有几个？其实相识百人不如知己一人，我们都应该适当的舍弃一些没有意义的社交，就如有句话说，要去找那种难得的朋友，我成功他不嫉妒，我萎靡他不轻视，人生得一知己足矣。我愿把自己的真心和热情用来呵护真心对我的人，呵护与我三观相同的朋友，让我们成为彼此人生旅途中一想起来就很温暖的存在。三是兜里的钱慢慢多了起来。你工作几年了？你现在的存款有多少呢？在心里问问自己这个问题。刚工作的那两年，我几乎是月光族，花钱大手大脚，一年下来根本存不了多少钱。一次我与一位姐姐闲聊，她告诉我，需要的东西应该买，但也要养成节约和理财的习惯。理财其实就是理生活，它可以帮助你更好地理清楚你生活中重要的是什么，帮助你减少不必要的开销。慢慢的，我爱上了理财的感觉，就像是做积分任务一样，兜里的钱慢慢变多了，心里就越踏实越高兴。当遇上自己真的特别想做的事情时，能说做就做，人也更有底气了。四是不再抱怨生活，对人和事更加宽容。有人说，一个人真正成熟的标志就是发觉可以责怪的人越来越少。理由很简单，人人都有自己的难处，而你不一定懂得他们的生活。曾经的我，但凡遇到一点不顺心的事情就会抱怨。人是一种很容易接受暗示的动物，如果你总是抱怨，这世界就会越来越趋向于你所抱怨的样子，生活也只会越来越不顺。后来我开始试着停止抱怨，身边的人不够友好，我学着反思彼此的关系。工作很枯燥，
我学着从枯燥中找到乐趣，在乐趣中提升自己的能力。遇见可以改变的事，我就努力让它变得更好。遇见跟我性格或观点不合的人，就多去宽容和理解。在这样的过程中，我自己也变得更加温润有力量了。五是不再拿健康当儿戏。健康的时候不知道生病的苦痛，但越成长越会发现，活着，健康的活着，才是给你自己，给你爱的人和爱你的人最大的礼物。生命很贵，我们都要照顾好自己。没事儿早点睡，熬夜只能带来日渐孱弱的身体和后移的发际线。有空多运动，运动是最好的保养品，也是最好的心情调节器。定期做体检，随时知道自己的身体状况，也好及时做调整。饮食要规律，千万别等饿了才知道吃东西。很喜欢这样一句话，一个人最好的状态，莫过于眼里写满了故事，脸上却不见风霜。不羡慕谁，不嘲笑谁，也不依赖谁，只是悄悄地努力活成自己喜欢的样子。好的，以上呢就是今天夜读的全部内容了。祝你好梦，晚安。